美国华裔教授协会在圣盖博喜莱登大酒店举行2018年年会暨20周年庆祝大会。美国国会议员赵美心、加州众议员周本利及洛杉矶各领域专家、学者、教授及各界代表200余人出席了当天的活动。美国国会议员赵美心、加州众议员周本利、圣盖博士市议员廖清和前往祝贺并颁发贺状。会长胡克勤介绍，美国华裔教授协会成立于1998年。20多年来，协会发展到200多位专家、教授、学者、企业高管等会员。协会宗旨是促进大家相互之间专业上的交流、职业上的促进，大家互相帮助，促进社区各领域发展，并与很多兄弟机构合作，促进中美两国之间的学术交流，比如春晖计划等。今天的活动旨在搭建交流、沟通、相互促进的平台。胡克勤表示，也希望借此机会展望协会的未来，希望有更多会员加入，把南加州以及全美华人学者、专家及教授等聚集在一起，互通有无，互相帮助，在工作上和专业上互相促进，促进中美两国之间的科技交流，也希望帮助华裔学生在美职业上的发展，希望协会更加壮大，为社区和中美两国做出更多的工作及贡献。美国教授学者协会是1998年成立的，宗旨主要是促进这个会员之间的学术这个工作生涯方面的这个交流，大家互帮互助，互相鼓励，同时我们也希望这个促进这个中美的科技文化交流，我们希望借这个活动进一步促进我们协会的发展。美国国会议员赵美心做主旨演讲，希望与大家合作，一起保护华裔专家和学者的在美权益。副会长、旅美知名华裔律师、著名主持人张军担任当天活动司仪。中国国务院科技办科技创新委员会常务副主席、北京邮电大学教授、京威雅阁科技有限公司董事长刘明教授做主题为集成电路芯片智能制造的关键基石的演讲。城市电视台记者洛杉矶采访报道。